兔彼得的故事。从前有4只小兔子，它们的名字是费洛普西、莫普西、绵尾巴，还有彼得。它们和妈妈一起住在沙坝上一棵巨大的杉树底下。听着，我的宝贝们，一天早上，老兔子太太对他们说：你们可以去田野里玩，也可以沿着小路溜达，但是不许到麦格雷戈先生的菜园里去。你们的爸爸就是在那个菜园里遇到意外，麦格雷戈太太把它塞进了一个馅饼里。去玩吧，不要调皮捣蛋，我得出趟门。然后老兔子太太挎上篮子，带上伞，穿过树林去面包店。她买了一条黑面包和5个提子小圆面包。费洛普西、莫普西和绵尾巴都是乖巧的小兔子，它们沿着小路去采黑莓果子。不过彼得特别淘气，径直往麦格雷戈先生的菜园跑去。他从篱笆门底下挤了进去。他先是吃了一些莴苣和四季豆，接着又啃了几根小萝卜。过了一会儿，彼得觉得很不舒服，就想去找点西芹吃。但是刚绕过一片黄瓜棚架，你猜他遇到了谁？正是麦格雷戈先生。麦格雷戈先生正趴在地上移植卷心菜苗。他一看到彼得，就跳起来追过去，手里挥舞着耙子，大叫：抓小偷啊！彼得吓坏了，忘了回篱笆门的路，只好满园子里东躲西藏。跑着跑着，他把一只鞋丢在了卷心菜地里，另一只鞋又落在了土豆田里。把2只鞋都弄丢之后，彼得干脆撒开4条腿，跑得更快了。我觉得他完全有可能逃出去，可惜他很不走运，一头撞进了醋栗丛上的防鸟网，结果上衣的大扣子被死死地卡在网眼里。那件蓝色的上衣缝着铜扣子，还挺新的呢。彼得认定自己要完蛋了，眼泪大滴大滴地流了下来。但他的哭声恰巧被几只好心的麻雀听到了，它们争先恐后地飞到彼得面前，鼓励他尽力挣脱。这时，麦格雷戈先生拿着一个筛子冲了上来，眼看着筛子就要扣到彼得头上，千钧一发之际，彼得从上衣中挣脱出来，及时逃走了。彼得冲进工具房，跳到一个洒水壶里，要不是洒水壶装了许多水，躲在里面还挺舒服的。麦格雷戈先生十分肯定，彼得就躲在工具房里，也许就在哪个花盆底下。他开始小心翼翼地把花盆一个一个掀起来查看。很快，彼得忍不住打了个喷嚏，阿嚏！麦格雷戈先生马上就追了过来，他想用脚踩住彼得，但彼得跳出了窗外，还打翻了3盆花。窗户太小了，麦格雷戈先生出不去。再说他也追累了，便回去接着干活了。
彼得坐下来休息，他上气不接下气，吓得浑身发抖，完全不知道该往哪里走，而且洒水壶里的水把他浑身都弄湿了。歇了一会儿，他开始四处闲逛，走几步，蹦几步，东看看，西瞧瞧。他看到墙上有一扇门，但门是锁着的，门下的缝也挤不过一只小肥兔。一只上了年纪的老鼠在石头门阶上跑进跑出，往森林中的家里搬运豌豆和菜豆。彼得向他打听去篱笆门的路，但他嘴巴里塞着一颗很大的豌豆，根本答不上话来，只是对着彼得摇了摇头。彼得哭了起来。后来，彼得试着笔直穿过菜园，但他越走越找不着方向。不久，他来到一个池塘边，麦格雷格先生总在这里给洒水壶灌水。那儿有一只白猫，眼睛直勾勾地盯着池塘里的金鱼。它一动不动地坐着，只有尾巴尖儿时不时抽动一下，就好像它是活的。彼得心想，我最好躲得远远的，不要和它说话。他从表哥小兔本杰明那儿听说过一些关于猫的事情，于是他折回原路，又往工具房的方向走去。忽然，离他很近的地方传来了锄头的声音，咔嚓，咔嚓，咔嚓。彼得赶紧跑到灌丛下躲了起来，但过了一会儿，什么事儿都没有发生。他便从灌丛下出来，爬上一辆独轮车，偷偷往声音那看。他先是瞧见麦格雷戈先生背对着自己在除洋葱，而再过去就是那扇篱笆门。彼得轻手轻脚地从独轮车上下来，沿着黑醋栗丛后面的笔直小路，以最快的速度飞奔起来。他跑到小路的拐弯处时，被麦格雷戈先生发现了。但彼得一点都不在乎，他从篱笆门底下钻了出去，跑到菜园外面的森林里。这下终于安全了。麦格雷戈先生把彼得的小上衣和鞋子挂了起来，做成一个稻草人，吓唬来偷吃东西的黑狸。彼得头也不回地跑呀跑，一直跑回了大杉树底下的家里。他累坏了，扑通一声就倒在洞里柔软舒适的沙地上，闭上了眼睛。妈妈正忙着做饭呢，心里纳闷，她又把衣服怎么了？才2个星期，彼得已经弄丢2件上衣、2双鞋子了。我很遗憾地告诉大家，那天晚上，彼得觉得身体不太舒服。妈妈把他抱到床上，煮了一些柑橘茶，给彼得倒了一杯。睡前喝一大勺柑橘茶。不过那天晚餐，费洛普西、莫普西还有绵尾巴吃的却是面包、牛奶和黑莓果子。故事结束。